好哈，我们这里是天河区原港搞批发的哈，你们大家要来拿货的，我们这里随时都有货哈，有肥有瘦的哈。联系方式啊，就是在我们的抖音主页那里哈，你们就打开来看一下。我们橱仓也是有很多那些刀哈，就是我们正常都用的，这个刀都是很硬，就是我们橱仓里面就是有的哈。来，今天我们来教你们擦猪肉哈，这个是猪头哈，把那个头切掉，把那些猪水啊清干净，再把那些刀肉啊切出来。这个是反油，把那个猪腰拿出来。把你的回肉那个，知道现在节奏放假了哈，那个疫情3年当中，很多人实业没事做啊，现在呢学好手艺，创业也好啊，是吧？这个是泡油啊，把它切掉。就是你们能拿货的，什么货都有。不是说你们要别的有别的，要做的有做的。这个有点大，那个不好。在天河区原港，交通也方便啊，来这里。这个要搞不懂，真的是。这个是硬的。它猪肉都是，这是有这个关节那个发出，跟着关节的走啊，没有长了，这里就跟着骨头来走。这个很简单的哈，就是有路线的。这是擦排骨了哈，先把排骨。所以你们练熟了哈，学会了，就不是说一定要先擦头了，按这里擦出来是可以的。这是第1层和第2层的中间层。这个刀是很硬的，我买回来我还没磨。这个猪太大了，这一点然后更好。过来帮我拿货。好。排骨也不能说太多肉了，不能说太少。现在天气冷，太少肉排骨就会黑，干的黑了。这个排骨10几斤了。哎呦！就是啊，要小心啊！那个是花鹿头部的前腿那里分开了哈，这个都是有路线的，就是你们想认真学，认真学可能1个礼拜也能学得会的。这是花鹿头的，花鹿头部也可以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哈。